我把共产党灭了，我这一辈子就不白活。我毁掉一个魔，比我建一个国的功劳和快乐要大得多。这是一个。第二，我宁可去当狗去，我都不当国王，因为国王全都是骑在人民的头上。那建一个什么？建一个心中的自我的王国，就是信仰的王国。信仰的王国就是什么？我要找到人为什么来到世界上，人到底应该去什么地方。我现在我觉得，我发自内心的说，我认为我知道，我相信人是不生不灭的，因为我们活在一个伟大的时代。很早我就看到了网络文明，现代的生物文明。我就在这个楼的后面，就在背后这个楼，今天看到是川普大楼，就在这个楼的20楼，我住在这儿。1998年到1999年，看到了人类上第一次的克林顿时期和布什时期搞的人类的基因的排谱。我看到了股票塞雷拉的上市，塞雷拉博士完成了人类的基因排谱，这是多大的事啊！人类的基因谱排完以后，所有的 DNA 有多少个 DNA， 有多少个谱，怎么形状，有多少个组基因，他把人类给整明白了，人类的染色体。然后我就看到了当年 AOL 电脑、谷歌、雅虎这些网络时代的到来，就在这儿，就在这儿。那时候我就想着，有一天我将带领了我的同族们，创造一个新的文明的时代。那个时候就叫量子电脑。是未来的一个，这个目前的看到一个终极的工具，然后最终会走向人与上帝沟通，就人与人的神之间沟通，就是生物电脑。干细胞，你看干细胞的发明是多了不起，所以现在量子电脑上来以后，人类一切改变，而且就在2-3年应用，这是七哥20年、30年的梦想。今天我们站在这里讨论的时候，我特别的幸福，因为我们这些人会最早享受，既有钱，还有这能力，还有这个需要来享受量子电脑。创造一个数字化的货币的时代、金融的时代、网络的时代，和找到人类更多探索的快乐的时代。再过3-5年，没有人再记得特斯拉呀、埃隆·马斯克呀，你放心，会有更多的神人出来。就未来的1-2年、2-3年，就像你看到了欧洲共产党脱钩当中讲了一句很重要的话：欧洲必须在科技、技术、生物还有量子电脑研发方面彻底的超越中共。跟他才能达到脱钩的目的。你看这话听的跟七哥2017年说的话有没有一样的地方？